环。这个要往右下，就是它的准心路瞄。哎，好专业啊！能试一下好不好？这样。往里往前站一点。这是什么盲打？你好。哇！来，各位看一下，这个真的是正中靶心啊！这个是。你们刚刚不是试吗？谢谢，下一个游戏。我打完乒乓球回来。段星星这一下真是可以啊，这真是正中靶心。好，谢谢老师。来，这太远了吧？直接开枪，先试一下啊。先试一下好不好？哇，老师你好危险啊！先试一下准。郭老师太危险了。老师就哎，可以，哎，至少成功上靶。哎，对，至少成功上靶。哎，没有拖把是最重要的。还有人想试试吗？那个没有拖把的。哦，老师。光你那灯，待会儿给你打爆。开枪，先试一下啊。先试一下好不好？哇，老师你好危险啊！先试一下准。郭老师太危险了。老师就哎，可以，哎，至少成功上靶。哎，对，至少成功上靶。哎，没有拖把是最重要的。还有人想试试吗？那个没有拖把的。哦，老师。光你那灯，待会儿给你打爆了。哎，差一点。哎，又前进了一小步。好，谢谢老师。来，这太远了吧？直接開槍，先試一下啊。先試一下好不好？哇，老師你好危險啊！先試一下準。打不中就是試。那還有其他成員要試一下怎麼嗎？裝進去啊？這怎麼裝？讓那個段老師知道一下。能不能讓段老師？開玩笑的啦，靠你們急呀！急呀！來了就都試一下好吧？隨緣槍法，你就抖一抖，抖一抖。小心，你讓開點。不對，你小心一我點。得蒙住一隻眼，那個彈道有點歪。好難。打哪兒了？成功的打向了自己。再來一下，再來一下，等人3發是吧？我就最後一發。好。小云老師躲開。哎，我差一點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好，都來挑戰呀！好，現在。關耀，我試試看。来，小航留一圈。哎，這個好。對，每人簡單試一下。剛才不是答應各位了嗎？你上膛了嗎？你是左手嗎？好可愛呀！幹嘛 wink 啊？但是這個面部表情。哦10.9，知道為什麼 wink 了嗎？還有誰？要 wink，還有誰？俊俊，快！你先试，好了，這個環節算是我們今天這個直播給各位發福利了啊！帥！信號還沒試。哎，帥！信航，倒着打，用後腦勺瞄。那個玩具槍打去。信航，你這樣轉一下，然後叭個一下。我求求了！哦，再來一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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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剛才是試一下。你哪你都有理。老師小心點啊，老師。可以。沒事，我有工傷險，沒事。謝謝，我有那個近視眼。有子彈嗎？是子彈的問題。我打過了。好，我記得這一次的精髓是要插兜。大家給個特寫好不好？對給個插兜特寫。要美甲。插兜，要美甲。對，還要這樣。對，必須。是要左眼還是右眼閉來着？都可以。頭上也可以。右眼是那個閉左眼。你當然看的那個眼睛要正拍了。這是爭着的嗎？被打死！被打死！他中了微博音樂的。你要快樂，你。浩浩還沒試。拉這個，拉上膛。哦，天哪，還有這麼專業的東西。笑死，加油！哦，帥！帥！好，拖把。試一下，加油！應該瞄哪兒？你摁準一點，它會接。3點一線。3點一線。是哪3點？哦。哎，是吧？每天按你1點。
接下来是牛，你们的啊，我不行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试试看。已经进去了。你什么姿势？拉后面这个，拉一下，拉一下。你按不出来，按不出来，靠神经。哇，有架势。随意站一下行吗？瞄准了，他其实瞄准了微博舞蹈，瞄准了，他其实瞄准了微博舞蹈，微博舞蹈。我操！有微博音乐课。哎，拉一下。不要起好，不也不是，舞蹈有缘，舞蹈有缘啊！对不起大家，下一次吧。好吗？ Fall in love。都说这么实话，是不是？对，是啊，我觉得就是肯定是任务成功了，对吧？没问题。那这一福利环节过了啊。对，然后下一个我们可以完成一下我们的团奥运问答，好不好？好，就是可以。奥运问答呢，这个就是要考验你们的冲浪能力，到底有没有好好的刷微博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我先介绍一下规则，规则的话是我们有10道题，答对我们有10道题，答对6题就算胜利。然后这个。